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说到使用空调，大家可能都会直接调到26度，总感觉26度是最适合人体最舒服的。但是26度它并不是最省电的一个模式。那今天呢，就要跟大家来说一说咱们这个空调到底该如何使用，才能够让它更加的节省电费。那其实我们想要把这个空调打开，如果是夏天的话，室内的温度是非常高的，这个时候你要打开26度可能它不会快速的让我们房间的温度降下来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调到24度或者是25度，打开半个小时就可以了，把这个窗户还有门全部密封好，让室内的温度呢快速降下来。半个小时以后呢，我们就把它调一调，调到27度的时。那调到27度的时候呢，温度上升了，但是室内呢还是非常凉快的。这个时候大家要注意调一下这个风速，那我们把风速调成10或者是20%的一个出风率就可以了。那这个时候，比如说咱们晚上去睡觉了出风率小一点，我们睡得会很舒服。如果说您调的风速很大，当然半夜可能就会被冻醒了，还容易感冒。那调到10和20的这样一个出风率，就是人体比较舒服的一个状态。还有一点呢，大家一定要记得点上一个定时，比如说咱们晚上10点睡觉，那10点到凌晨的一个4点的时候我们来算一算总共是几个小时，那么我们就要定上几个小时，因为凌晨4点左右3点、4点、5点的时候是最凉快的时候，即便是我们这个空调关了以后室内温度还是比较凉爽的，因为室外的温度它是低的。所以呢，等到早晨我们7点、8点起来的时候呢，也不会感觉很热。所以呢，像这个4点关机之后到8点这4个小时它是不耗电的因此来说呢，定时这一点也是非常关键的。如果我们每天都是这样操作的话，一整个夏天或者是1年下来这个空调的费用就会节省上千块钱。以上呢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，还想了解更多记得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